各位贤弟，大家好，我是 PowerCare 的那个燕。那以下就由我来向大家说明。那基本上我们团队是在做国内医疗电子的那个 EMS 的厂商。那我们现在是台湾医疗 SIG 联盟的成员。那我们在这，包含跟人保、联华还有华硕这些，其实我们都有去做一些整合性的服务。那是由秀传的医疗体系出面去做一些整合。那我们的团队的成员基本上过去曾经接过飞利浦啊、安利卫、台达电这些知名厂商的一些电子专案的一些开发，那所以其实我们研发能量其实是足够支撑我们未来的一些发展。那在我们这个自有技术的这个部分啊，我们主要是希望做到能够无痕式的生理侦测，那包含还有特定症状的一些缓解，那未来希望能够做到预防医学的一些辅助。那这是我们团队的简历。那目前我们五位同仁，然后专职在发展这项产品跟后续的服务。那各自负责软体、硬体，就是使用者体验，然后包含通路开发还有品管。那这个是我们的那个床单，等一下可以给那个诸位评审稍微试一下。那基本上我们是透过这个软质的一些结构设计，然后再搭配我们的那个算是电视的那个电子模组，然后下去做的。那基本上我们会让它跟之前的一些数据去做比对，那包含心跳、呼吸还有离床。如果出现异常警示的时候，我们会透过发报的方式，然后去做通知。这是我们大概服务界面的模拟，透过手机，或是护理站的那个PC 的萤幕，那透过这个 device， 然后进行侦测。那再把数据透过你的 WiFi， 然后传到云端伺服器，那去做一些比对。那如果发现异常的话，能通知该通知的人。那这是我们大概的功能。那我们现在是预设至少1秒监测一次，发送一次呼吸跟心跳信号。那我们现在是做到就是每0.3秒就发送一次。那基本上它比对的是大概前60天的平均数值，然后去做一些比对异常判断的基础。那这是我们跟现有大概比如说物联网穿戴式这些去做一些竞争技术的比较。那我们比较特别的是我们做到的精准度、稳定度，其实可以跟医院的那个压电式的电极侦测的这个器材去做一些比对。那包含我们的制造成本和维护成本相对来说是比较低的。这是我们大概的那个功能图示，那请大家参阅。那这是我们的规格，那也请大家参阅。那我们主要的特色是精敏式，所谓精敏式是我们在跟秀传医院的那个医疗仪器去做比对的时候，我们初步已经做到波形的关联性大概到95%以上。然后我们做到的这一条是 demo 的品那基本上我们做传单，希望就是说不管是机构或是个人家里，其实床都已经先买了，那铺上我们这个2分钟设定完就变智慧床。然后这个是我们在北投实测，那基本上你弄2公分以上厚以上的那个垫背，基本上还是感测得到这个讯号。然后另外就是因应大家洗鼻的需求，基本上3个步骤就能完成洗鼻。那可能有人会问，就是我们怎么去排除故障？那基本上大概我们会出现故障，大概就是电源或是网络。那基本上因为我们软质的结构，就像这个气垫一样。不跟那个使用者直接就是我们的电路晶片不直接跟使用者皮肤做接触，所以我们损坏率还有那个被破坏率可能比较低一点。那基本上如果30秒、40秒自检的部分，如果发现都没有问题，那可能我们装备损坏，那会由我们经销商去换一个新的，在保护期内，然后快速的去复原它原来的使用状态。那我们的价值在于救援抢时间，黄金救援时间5分钟，我们希望有效的能够去争取到这个时间。另外无痕是我们看不到电线，这个是我们对于长者的一些尊重，尤其是现在高端的养老园区或是机构，他们一直希望做一些差异化，那我们无痕式的就可以导入在他们的一些设施里面。那另外不需要常更换，跟清洗很方便，也是我们的商品的价值。那这是我们大概呼吸跟心跳侦测的比率范围。那我们现在跟秀传体系合作，现在导入在急重症病房，去抓所谓极端的生命真相，希望让它更敏感、更准。那在精准度的部分，我们现在测试0.95，那我们下礼拜
会跟南京民进医院跟三种进行那个临床匹配，那包含FDA 那会由那个秀传那边来帮我们去做一些申请，那民进医院会帮我们协助去申请 CFDA。然后稳定性的部分，我们现在在北投的安养中心，我们超过40天没有错误发报。那我们下礼拜会跟那个长庚医院还有秀传这边洽谈，那导入在他的耳鼻喉科。那透过这样的导入，希望能够开始打入所谓的医院的市场。那我们的获利模式主要是用租购的方式，用比较便宜的价格，4000块，每个月收取150块的那个处理费用。然后我们的阶段是先卖机构，后零售，最后卖内容。这是我们大概的发展的规划，请大家参阅。那么目前在台湾的话，我们跟人保跟研华有去做 ODM 的一些合作，那包含新竹已经有经销商准备要帮我们卖，那包含那个秀传医疗体系。老师提问的部分。是有问题吗？这是我们的红色，它基本上它就是差不多是。所以它这个主要是要代替这个，就知道这个病人的在床上的状况。是，因为。可是你刚刚讲耳鼻喉科为什么会需要？因为前面有讲那个特定症状缓解，那因为我们知道他的生理真相那也可以去处理他的睡眠品质。那我们后续下一代产品是希望能够解决他呼吸中止症的问题。所以不是这个。对，我们是一代一代，因为这也是为了建立我们门槛。我们基本上大概5年内，我们已经规划大概6项产品。那等到上市的时候，等人家仿冒者一来，我们下一代就出来。你说你是呼吸系统？临床。对。那这个也是搭配，就是说，像我们在大陆有接触那个高端的园区，那我们可能帮他去做一些所谓那种感测元件的规划，那可以提供他们健康管理中心的一些 total solution。那现在最需要的帮助是 ？OK， 因为我们现在日本跟美国市场基本上就是现在还在洽谈，那但是就是说我们在资金跟海外通路的部分，我们可能还是需要一些前辈的一些指引，因为我们在大陆其实。就是拼得很辛苦，因为不知道谁可以信任。那从医院通路那边给我们转介，那当然我们现在目前已经有一些基础发展，包含可能礼拜5的时候我们就要去山西那边装机，还有青岛那边大概有1万套，我们已经报价出去。那另外像中兴手机，它全球大概市占第9，那现在我们来跟我们谈买断的合作。现在还没开始正式的。因为这个我们就是把它压着，因为就是说我们希望它一次是全面性的爆发，所以我们现在报价出去，但是我们现在那个算是 order 那一段我们都先压着，那等到大概6月的时候，那我们会去做一次性的爆发。然后它那个就是那个硬盒，基本上是我们先用3D 列印打出来，所以它那个实际做下来的盒子没有那么大。因为就想说，要去做那个算是 demo 的话，那可能临时应力。那基本上他如果清洗的话，他只要把那硬盒跟那个我们的气垫拔起来，然后整个就可以拿去洗。这个有需要什么医疗的？OK， 是不用，但是因为就是跟其他团队一样，就是我们为了去追求那个品质，包含为什么先机构后零售，就是在零售的时候，我们希望跟人家是不一样的，我们的东西卖出去是有一些医疗的一些认证。那包含就是说，除了零售通路市场以外，我们另外也会走进所谓医院的市场。那这样子啊，其实对我们来讲，就是如果仿冒者要进来，其实医院其实外面的厂商不好打进，但是我们同时并行的时候，就算外面仿冒者猖獗，医院这个通路其实也可以让我们保有自主性。那再配合我们下一代的产品这样推出，包含我们在商业模式上面其实有做一些预防，也可以让竞争者就是消灭一些掉。有问题，老师还有问题吗？我刚才有专利吗？有，我这个为了专利我们那时候弄了3个月，包含美国、日本，还有那个 PCT， 我们都有去找。那包含就是说，可能组长在我们前面，我们都有破解。老师，如果还有问题吗？好，谢谢我们的瑞昱设计。